佢曾经以买中环中心自豪，话连成哥都要后悔，风头一时无两，都日日俾人笑，几时食快佬找数？最近佢再有出位言论，引起大家目光。大家好，我是粒子，今日要同大家讲下语无伦次嘅人物汤文亮，快佬汤。汤文亮在澳门出世，1966年因为澳门暴动，汤文亮只身来到香港，考入浸会大学的前身浸会书院读化学，之后跟着家人去加拿大升学，完成学业之后就跟他姐夫廖创兴的家族成员廖烈正学做生意。到了1976年，他就同家姐廖汤惠外同细佬汤子亮创办了纪慧集团。到了今日，汤文亮亦都是纪慧集团的 CEO。纪慧创立之后，专注物业投资和收租，而家手上物业的市值超过几百亿，但是收租一个月估计都收超过5000万。虽然汤文亮是纪慧集团的 CEO， 但是一直有传真正话事的，其实都是他的家姐廖汤惠外。讲到最出名的战绩，莫过于2000年纪慧主力投资车位，一买就买成3000-4000个，令廖汤惠外被坊间称为车位天后。到了2003年沙士，香港经济扑直，纪慧就当机立断，将30%车位止赚，70%车位就拎去银行做按揭，以低价大手扫了很多银主铺，而呢一堆铺最终都不知道升值了几多倍了。而数到汤文亮最出名的一单雕，一定是买中环中心。2018年，他用了7亿6200万向卢文端买了中环中心19楼全层，尺价成31000蚊。2021年又用6亿9000万买入26楼全层，尺价27000蚊。但是这两单的成交，一共就用了15亿。两年前他接受传媒访问一阵，仲话李嘉诚卖走中环中心要后悔。睇翻而家中环中心嘅尺价已经跌到得翻13000蚊，汤文亮依然话无悔揸住呢三层中环中心。一向言论出位的汤文亮，不时都会在不同的传媒撰写专栏，亦都会在自己的 Facebook 讨论政经。2020年3月10号，他接受网民挑战，断言如果半年内美国对香港实施人权法，他就将个 file 吞落肚。结果4个月之后，法案真是实施了，当时网民纷纷要求他找数，但是他就走数，还狡辩话是因为港区国安法美国先列制裁，结果被网民改名快佬汤。近年市道滑落，楼价大跌30%，周街都是吉铺。但作为大好友的汤文亮继续唱好，结果最近的文章经常都被网民贴堂，就好像2024年9月9号的一篇，标题是睇得明就不用移民去英国的文咁，话他老婆早几日买花胶，海美佬话花胶大造好抵食，叫他老婆买，但是开价好高，他老婆就闹海美佬，你又话抵食，开价咁高，即系明稳笨啫，就唔买花。花胶佬于是大幅劈价，结果他今晚就有花胶食了。他老婆又引述过移民英国的朋友问，不明白为什么他说劈价卖楼的人是楼市大好友，他就解释啲人劈价嗰阵当然就不是大好友了，但当初开价咁高又怎会不是大好友呢？仲当买楼的人是蠢蛋添。他老婆就话啦，咁唔怪得我个朋友要移民啦，原来个朋友咁蠢，睇得明就唔使移民啦。不过汤文亮篇文就引嚟唔少人留言，话唔知佢讲紧乜，更加有人话：哎呀，睇得明啊，唔系去英国啦，入咗青山啊嘛，唉。到了9月13号，他又出文说台湾过江龙杜小月全线执笠其实是好消息。他就解释杜小月的意思是大家一起过困难的日子，即是一碗碎肉饭就当一餐，好坎坷地说。他说杜小月本身来香港开铺，其实是看不起香港人，以为香港要杜小月，所以现在杜小月执笠就是好消息，代表香港最困难的时候即将过去，不用再杜小月了。他篇文一出，再被网民贴堂。咁即系农耕记嚟香港开店，原来都系睇唔起香港人，以为香港人穷到要食农家菜，政府要强制收佢皮先得啦。诶，根据有条傻佬嘅讲法，话市面有大量吉铺先系好消息，咁先证明系大吉大利啊嘛，代表香港最困难嘅时候都即将过去啦。
唔知佢系咪抢流量抢到嗨得滞啦？9月15日佢再出文赞内地人唔知想做香港人，仲嚟香港买楼，敢梦敢想。反而香港人就唔敢梦又唔敢想，连买楼都唔敢。又暗串啲网红睇到铺头执笠，就唱衰香港经济，仲话有啲餐厅根本开得太多分店，咪搞到蚀钱收场咯。执咗佢，明明就系好事嚟噶。汤博士的奇闻奇成咁，结果连有死场 KOL 之称嘅希比都决定唔再 share 佢啲文。唉，条友不断喺度讲埋啲胶嘢博你 share， 搞搞下变到好似同我呢啲 KOL 一样啊，咁低装啊！汤文亮有咁嘅逻辑思维，都能够成为 CEO， 管理几百亿资产嘅公司，除咗有个好家姐之外，似乎都谂唔到其他原因。难怪而家咁多年轻人都选择躺平。今次条片嚟到呢度，大家又点睇呢个粒子档案呢？欢迎留言，记得 like 同订阅，支持 Channel C 出更多嘅片。2021年7月12日 ，Channel C 由零开始，经过1095日嘅努力，嚟到2024年，庆幸仍然能够继续生存。继续为大家送上时事热话，内容会更加多元化。我哋上上下下将会继续努力，喺未来尽全力做到，尽知天下事，唯有 Channel 事。